夜市煎鸟蛋，油油脆脆的烤猪脚让人心情好，还有这道新鲜海味烤鱿鱼。热闹的逢甲商圈有上千摊游牧民族推着银色餐车到处做生意，不能拉线装监视器，各自出招防第三只手。冰柜自行加装小铁箱，原本的箱锁还不够，再加一道半圆挂锁。会这么小心，因为里头装的都是大钞。因为我们人手不够啊，把逢甲夜市的人又很多，我们防范的话就把台面加宽，还将冰柜改建，原本宽度47公分加宽到成人手臂长度，来到64公分，就是要阻隔客人偷零钱。离开譬如去厕所或拿东西，会请隔壁的邻居帮我们看一下。卖鸡爪冻的业者更不惜成本，花上10000块选用防爆玻璃，除了保持食物新鲜，左右两边更要封好封满，小偷就算拿重物狠敲也无法趁虚而入。另外服饰业者就算上头装了2只监视器，也是屁屁叉，会派人在内紧盯。我们都是锁在这个里面，就是锁起来，会有钥匙锁起来，会比较安全一点。对，现在小偷太多了，而且我朋友才刚被偷，他很可怜。一中商圈的业者就更小心了，一交易成功马上把钱锁进抽屉，因为开放式的店面要服务客人还要收钱，就怕被声东击西。小偷无所不在，业者出招自保，一山还比一山高。三讯王子与吕少伯、李安宝台中报道。